根据联合国和平利用外层空间委员会官方网站发布的文件显示，12月3日，中国常驻联合国代表团向联合国秘书长提交普通照会，表示，美国太空探索技术公司发射的星链卫星今年先后2次接近中国空间站，对中国空间站搭载的航天员生命健康构成危险，导致中国空间站组合体2次实施紧急避碰。这2次事件有多严重？星链卫星又有什么来头？来看报道。中方提交的照会表示，中国空间站组合体稳定运行在高度390千米附近的近圆地球轨道，轨道倾角约41.5度。去年4月，美国星链1095卫星原本稳定运行在平均高度约555千米的轨道上，然而去年5月16号至6月24号，这颗卫星却持续降轨机动至平均轨道高度382千米，并保持在该轨道高度运行。这也就导致了星链1095卫星于今年7月1号与中国空间站间出现近距离接近事件。出于安全考虑，中国空间站当晚主动采取紧急避碰，规避了2目标碰撞风险。短短3个月后的10月21号，另一颗美国卫星星链2305与中国空间站也发生了近距离接近事件。鉴于该卫星处于连续轨道机动状态，机动策略未知且无法评估轨道误差，存在与空间站碰撞风险。为确保在轨航天员安全，中国空间站于当日再次实施紧急避碰，规避了碰撞风险。航空知识主编王亚楠向深圳卫视分析，星链卫星与中国空间站发生近距离接近时处于连续机动状态，说明卫星是在受到人为操控的情况下改变轨道。那么是不是 SpaceX 公司把这种操控有可能导致的接近中国空间站的这种效果视为一种危险？这个需要去查明。所以这也是中国向联合国方面提出正式的照会，并且希望对这样的事件引起足够重视的一个真正的原因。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在周二的例行记者会上表示，1967年外空条约是公认的当前外空领域国际法。该条约规定，航天员是全人类派往外层空间的使节，各国应尊重保护航天员安全。美国口口声声宣称所谓负责任外空行为概念，自己却无视外空国际条约义务，对航天员生命安全造成严重威胁，这是典型的双重标准。美方应该尊重以国际法为基础的外空国际体系，立即采取措施，防止此类事件再次发生，采取负责任的态度，维护在轨航天员的生命安全和空间设施的安全稳定运行。近年来，随着近轨卫星以及太空垃圾的数量不断增加，各方对太空安全的讨论越来越多。美国航空航天局的数据显示，目前约有3万个左右的卫星以及太空垃圾在绕地球的轨道上运行，其中数量众多的星链卫星引发的各种意外和危险事件占总数的1半。星链计划由美国太空探索技术公司 SpaceX 首席执行官埃隆·马斯克在2014年提出，意在建立覆盖全球的卫星互联网。报道称，迄今为止 ，SpaceX 已经发射了近1900颗星链卫星。该项目计划向太空发射1.2万颗卫星，未来还可能再发射约3万颗卫星。SpaceX 发射的星链系统是一个庞大的网络星座，这个星座本身来讲是具备紧急避障能力的，这是 SpaceX 公司自己宣称的。但是这种能力本身也会造成更多的麻烦，这意味着星链的卫星可能处在持续的轨道调控的过程中，而这种调控可能造成它们的轨迹更难以预测，可能对这种同轨道高度的航天器造成非常大的碰撞隐患。美国太空网站今年8月引用英国南安普顿大学宇航研究小组负责人休·刘易斯的研究成果说， SpaceX 公司的星链卫星每个星期涉及大约1600起航天器接近事件，除去星链卫星彼此间的接近，这1600次中有500次都是星链和其他航天器的接近，甚至包括两者在小于1公里的距离之间飞过的情况。目前 SpaceX 公司发射的都是轨道高度550公里左右的卫星，不过该公司还准备将超过7000颗卫星部署在离地330公里的轨道上，而国际空间站和中国空间站运行高度则在300公里至400公里。星链卫星给太空安全带来的潜在威胁可见一斑。如此之多的卫星运行在近地轨道上，它就像一个密不透风的网一样，为其他国家进入太空呢构成了极大的风险。因为你的卫星需要具备良好的避障能力，所以现在国际社会也在考虑是否应该对 SpaceX 的行动采取一些规范性的做法。值得注意的是，
SpaceX 虽然是一家民营企业，但星链计划与美国军方的联系令人担忧。据有关媒体报道，美国陆军已于去年5月同 SpaceX 公司签署协议，在未来3年内使用星链服务。而根据美国国防部航天发展局2019年7月透露的未来军用卫星体系的规划，每下一代军用卫星将更多的利用廉价的小卫星星座，以代替现有的大型高价值卫星，增加天基系统的弹性。这也让外界增添了对星链计划应用于军事领域的忧虑。此外，按照国际电信联盟的规定，卫星轨道和频谱资源主要以先到先得的方式进行分配。星链计划的实施有助于美国进一步抢占有限的低轨卫星空间频谱资源。好的，相关话题继续来连线特约评论员吴健。吴先生，中国就美国星链卫星2度无故接近中国空间站造成安全隐患，致函联合国，那么您对此有何观察吗？我觉得这也是个实力问题。从6年前星链概念提出到今天，美军政系统大力配合推进，本质是希望抢占太空和赛博空间的双重制高点，而这一优势呢，又关乎美国的霸权，绝非美国公司所宣传的促进人类共同福祉那么高尚。星链是要12000颗低成本卫星来组成，按照太空探索公司的说法，哪怕你在南极，你也能喝着咖啡在网上冲浪。什么星链有了以后会让亚马逊丛林的部落青年能受到教育，参加视频会议，连远程医疗也能解决，洋洋洒洒，不可谓不激动人心。但你仔细看，星链从提出到落实，谁是最大的投资方呢？是美国军方，而且主要的技术专利是由军方来分享。您瞧，19年3月，五角大楼向太空探索给了2800万美元的合同，探索星链卫星和美军飞机的天线直接互联，让星链的无死角高速网去保障美军的通信指挥导航。接下去呢， DARPA 的全球监控网，星链的低轨卫星就是该系统的候选搭载平台。更明显的是，美空军直接向太空探索出借范登堡基地的发射场，优先代发星链卫星，特别是那些不出现在公司财报里的额外发射，意味着星链可能有相当一部分绝密系统去支持了美军作战。但星链弄得再好，没有好的轨道资源也是白搭。美国有个叫战区的网站说得很直白，美军和太空探索的利益共同点就是以最快速度占领有限的太空轨道和频谱资源。正是这一点，太空探索借美军的平台，从20年起加快发射低轨卫星，颇有在太空中抢车占位之嫌。像这2次星链卫星危险接近我空间站，实际就发生在距地球340到1300公里的低轨空间，这儿的轨道和频谱资源已经相当紧俏了，国际协调也越来越难。美国的军方和民间公司如此不顾规则的滥发滥射，无非是想先占先得，是21世纪的排他性的圈地运动。好的，谢谢吴先生在线与我们分享您的观点，谢谢。